我可是个吵架高手。有一次，我的某个对象，什么某个对象？对，吵架这件事大家应该都经历过了。好多人说每天看我这么开心，难道我跟秦先生都不吵架的吗？怎么可能？但怎么样吵得有技巧，又能把感情越吵越好，这个就要听我大神的话喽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到底情侣吵架会有哪些事情呢？这个女生是谁？为什么和她这么亲密？我妹。我怎么没有听说你有个妹妹啊？宝贝，别闹好吗？什么别闹？我说你不要无理取闹。你这么说到底什么意思？我懒得跟你解释，你爱信不信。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。这两个人，你看，每个人都在说自己没有说出一件事。我也没办法。你变了，是不是不爱我？都是我的错，行了吧？这什么态度？这是好准确。你怎么？对你这什么态度？很讨厌。对，你什么态度？分手呗。我全说过。哎，太重了。太重了，这个，而且你有没有发现，他们两个最后根本没说清楚，他们原先要说的那件事情，就是我刚刚在讲，说了半天都是废话。他说那是我妹，你有妹妹啊？我怎么没有看过？你看你有妹妹，你都不让我知道，我要看一下你跟他什么什么家里的照片啊，不然的话我心里多别扭啊。如果今天跟一个男生这么靠近，然后我说这是我弟，你觉得 OK 吗？就是将心比心。要把这个问题丢回去给对方，说来说去就是正确的表达你的需求，然后平静的表达你的需求，千万不要把它往上引到最后，你看这两个人吵到最后已经忘了前面吵什么。然后我们女生恋爱的时候会对一些很微小的很莫名其妙的点，那个莫名其妙可能就不过是你刚刚走那么快干嘛？我差点摔跤你也不扶我，那你这么大你也会走路啊，可是我就想让你扶着我，不然我要男朋友干嘛？那你要我扶你，你告诉我，我就希望你自己知道啊。你觉不觉得真的很讨厌？不要做这种，就是你想干嘛你说清楚。如果你一直在表达你的情绪，比如说我真的很生气，我真的觉得你很不爱我，我真的觉得这件事情太不可理喻了，请问这句话到底哪一句说了个事儿啊？对，要把事儿说出来，全是情绪，对吧？因为男生一吵架他的那个血就往上冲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女生呢一吵架的时候呢就是血往心里冲，冲的地方不一样，女生是心痛，男生是上脑。所以千万不要就是跟男生就是一直逼他炸就炸了。男生如果一直讲，女生最后心就碎了。所以用的是两个不同的器官啊。所以一定记得吵架的时候不要说情绪。有没有什么你特别不想听到的？我已经在一个不想吵的状态了，他一直拽着我跟我说，今天不把话说清楚，就谁都不许睡。今天必须把这个事情讲清楚，你必须给我一个解释。女生真的不要这样子，先睡了再说。就我特别反感的话就是什么你不懂。我是他会开始跟我说，好，那我们先来捋捋这件事情。哎，我觉得你们两个应该在一起。有人会用发短信的方式文字吵架，女生应该都会，尤其像我小作文这么拿手，轰动武林、惊动万教的伊能静小作文。我后来会做一件事情，我不会马上发出去，我写完之后我可能会先去喝杯水，接下来我再看一遍，我发现里面好多废话，我就把它精简一下，然后接下来再去做个别的事儿，再绕回来，再一看，其实原来整篇里面只有一句话是重要的，就这样，然后我最后才会发出去。我每次跟你吵架之后，我都会想到很多你对我真的很好。如果最后还是要想到你对我很好，不如我们现在来讲讲刚刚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女生都能是你这样的处理的方式，其实也吵不起来，吵不太起来。是真的吵不太起来，所以才会好久没吵架啊！对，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支影片喽。你这样子啊？然后他们又吵起来了，笑死！有必要？你好烦啊！我好烦呐！干嘛？讨厌！仔仔都玩火。你干嘛要学我说话？你凶我！反击了吗？这是？你变了！这哪是吵架？这也太甜了吧！随便，他现在说随便，就是会吵着吵着觉得很好笑。随便我，你知道随便怎么写？哇，喷水这个厉害了，太好了！吵架需要幽默感，承不承认？对，是的。有一次我的某个对象，今天天气不错，要不要一起去爬山啊？什么某个对象？我就那个对象。因为我先生他有那个麸质过敏，然后他吃很多面条，就是麦子、大麦、小麦的时候呢，他脾气容易暴躁。
所以现在只要他稍微讲话凶一两句，我就说你吃面条了，还吃面包了，要不你吃馒头了，然后就结束了。所以就是破坏吵架的对，情绪就是真的要有幽默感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下一个喽。照亮天空的烟火一瞬而落，最后只剩爱过，曾彼此赴汤蹈火，都以为着还蛮甜的。还挺甜的。这就是下台阶的一种形式。两位呢，吵架的时候，一般就是他就会直接冲过来，然后把我按墙上。好了，安静点，可以吗？壁咚啊，哇，霸道总裁好幸福哦。那你就很吃这一套。对，我是一个吃软不吃硬的人。如果你硬要跟我吵的话，我会越吵我会越生气。但这个时候，如果你不跟我吵，然后你可能稍微给我一个台阶下，我可能会更好的就能接受。每个人消化情绪的节奏不一样。你们知道人的身体里有一种东西叫抗压性荷尔蒙，你对抗外在的压力进来，跟你能够把这个压力代谢出去，其实是两个。那有的人还可以承受很多很多的进来，就是男生就比较这样，他可以承受女生叭叭叭，然后就还是忍，但他自己不会代谢。像我儿子也是，我就有一次跟我儿子说，每次吵架你都不道歉，然后我儿子说，不是啊妈，我每次想要道歉的时候，你已经走过来问我说要吃什么，儿子，我每次都来不及，就是你知道吗？就是我就是会很快示好。哎，我觉得下台阶这件事情，女生有时候要给男生一点面子。吵架这种事情也是双向沟通的，也不能一味都是女生在忍让，这样也是不行的。男生也要看到女生有时候给你台阶下的时候，真的不要有了台阶之后还在那嘚瑟，就是不珍惜。我觉得讨好跟示好是不一样的。讨好是很卑微的，你知道吗？是那你不要什么，我不要走，不要生气，这种叫讨好，并不是因为我要讨好他，我的这个示好是因为我是很有教养的，不需要他这样对我，我也这么对他，不要把讨好跟示好混为一谈。所以常常有人会说，静姐，我觉得你很喜欢讨好你的这个另外一半，其实你们误会了，静姐就是很会包容，在生活里更多的去示好。然后不是说卑微的去把自己放下来，而是站在可能一种更包容态度里面去做。那今天大家 get 到了吗？希望大家都能够越吵越开心哦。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的视频吧。好。今晚谢谢你。这话很暧昧，这话真的很暧昧，谢啥呢？不是我就是帮他转个快递，我什么都没干啊。那你下两天做干嘛？不是，我不是怕你生气吗？你有问题，这个代入感已经很生气了，是不是？女生看了应该完全不能接受吧？完全不能接受。而且他解释的很苍白。那男生能接受吗？男生能理解男生说你怎么无理取闹这句话吗？就是看完以后完全无法狡辩的。无法狡辩是。你有没有在跟这个女朋友交往的时候，手机里跟前任就是还有联系？会有。你看，我觉得男生跟女生角度真的很不一样。男生说我又没做什么，女生就会说非要做什么吗？我曾经碰过我一个哥们，让他把他前女友给删了，他也删了。可是前2天我发现他加回来了。这个男朋友就说：“我只是觉得这是个礼貌，我从来不删任何人的，我就是这样的个性。那你为什么不愿意为了我的开心，舍弃掉你个性里的这个部分呢？那我为什么要让你开心，舍弃掉我一直做事的原则呢？”然后听起来两边都很有道理。我蛮建议就是你要跟男生沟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你要说出你内心真实的感受。你不要说你为什么要把他加回来，你想干嘛？就你一副已经捉到什么的话，那他会直接真的就炸了，就觉得我没有怎么样。我觉得有一个方式特别简单，就是把语气放慢。女生在表达这个事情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慢下来的，把你内心真正的需求告诉对方，就是非暴力沟通，你知道吗？你一定要跟他说，我知道你没有做什么，我就是没有安全感。我要这么跟你说，你会怎么样？删，马上删。可以不吵架的嘛。所以我是比较赞成，就是如果大家真的就是结束了，然后他也有女朋友，你就头也不回的走了吧，没有意义了。你像个阴影一样 shadow
躲在他们两个的中间，而他们并不知道，还踩过了你的影子。何必呢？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下一段影片喽。分手后会留前任送给你的东西吗？丢掉。我想问一下，如果是送你个 Switch， 你也会丢掉吗？卖掉了。来人啊！一时人票。来人啊！一时人票。那万一是金戒指呢？那些也是好像都认可。看价值吧。如果是这样子那种很便宜的话，直接扔掉；就是贵的话，直接闲鱼。会有，但是我希望对方不要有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之前送给对方一个玩偶，然后上面是我的照片。尴尬是就是印了你头像的那个玩偶，你把它丢掉吧，万一流浪汉捡到了，不太好。一般烧了又不会吉利。我估计现在已经被他的现任拿来扎娃娃。你现在留着的，你觉得就是真的不会扔，甚至有可能一辈子不会扔的东西是什么？他的博士论文他出版了之后，然后他把论文送了我一本。如果是论文，我也会舍不得丢。对，因为那个是真的有很多心血在里面。你呢？我一般前任送的东西我都不会丢。如果你的女朋友也留有她跟那个男生送给她，比如说两个人的照片啊什么这些相框， OK， 不要拿出来就好了。OK。我的意思是因为你不知道，你当然不生气啊。但如果他也看到你的盒子，你也看到他的盒子呢？大概率可能会吵一架。你看吧，真是的，双标。你收到最值钱的是什么？收到一把吉他。那你为什么会留着？就对于我们玩乐器的人来说，我觉得乐器是一个非常神圣的东西。如果前任送了吉他，你的确不像其他那些东西那么好叫他丢。但如果是我会说，我知道那个吉他是你前女友送你的，那让你丢掉有点可惜。那这样好了，你最后弹他一次，唱首歌给我听，然后把它送给谁，好不好？这也是个好方法。男生只要再碰过一次啊，他会更下得了决心。但他如果放在那里，跟他说送人，一直不让碰，对他下不了那个决心的。我会让他跟那个回忆待在一起，画一个句号。对，我觉得这个话题很有趣啊。然后我自己呢，是我们搬家在收东西的时候，我发现有他前任送他的一些东西，然后我想了一下，我就直接把它装盒子就收起来，一起带到新房子去了。我也有留着，曾经我非常爱的那段时光里面，我的一只诺基亚手机，并不是说我跟对方有什么样的怀念，而是我真的觉得那段时光是不能再回来，那里有我的青春在里面。那有点像你去看电影，你经历了一场喜怒哀乐，你拿了一张电影票，但是这个故事已经过去了。所以当时我也选择不丢掉我所爱的人的那些东西，是因为那就是他可能20岁的青春，他现在已经跟我在一起了嘛，然后我们也拥有我们的家庭了，所以我也不觉得那会是一些威胁，我也不需要他跟我在一起之后，他生命中的点点滴滴都没有办法被保存下来。那我们再来看下一段影片咯。那应该不可能。不会，以后再也不会再在一起了。他当时就是冷战的时候，让我已经感觉心冷下来了。我自己反正是绝对不会接受的。之前有一个前任来找我复合，突然在那个软件上加我嘛，然后呢就继续跟我分享他的生活，但是我就很明确的跟他说清楚了这个事儿，就再也没有坚持了。所以男生还是会加回来，但加回来并不是要复合。那前任如果找你复合呢？很多年以后吧，就大家如果在偶然的机会再遇到了，在那个瞬间我们重新爱上彼此，那种是可以接受的。但如果是为了再续前缘，我觉得就算了吧。我身边曾经有过这样的女朋友，这个前任就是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中间出了状况，当时我的女朋友是不能接受的，就分开了。分开之后呢，过了2个月，跟我说，我记得他家里还有我买电视机。我说所以呢，我要搬回去了。然后你就觉得，哎呀，我说了这么多你前任的坏话，这个完蛋了。可是我后来有问他，我说为什么你还会跟前任复合呢？他都伤害你了。他说我就是找不到比他更好的啊。就很多人会跟前任复合，是因为他对下一任他没有想象空间，在这个时间段两个人不够成熟，分手了，然后各自去谈各自的爱情，突然又发现说再回来又有一些不可取代的东西又重复了。就是好的爱情真的是2个成熟的人经历过了很多事情，找到了2个人相处的根，这个根就是我要跟他好好的过一辈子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，如果你现在有现任的话，你不管前任伤你有多么的深，你要把在这里面你所犯的错成长起来，然后把你最大的爱交给现任。
好吧。Hello， 静静吧恋人，好久不见的感觉，不知道为什么最近这个我应该是作中之作吧？啊，作作姐在此。秦先生说过一句话，说你若不作，我必不负。隔了几年之后呢，我发现我若不作，他必负我。为什么？很简单啊，其实啊，太懂事的女生啊。最后呢，哪一天突然不懂事的时候，男生就觉得你很作，但你每天都很作，你哪天突然特别懂事了，秦先生就觉得我老婆真的特好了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，到底有哪一种作是你能接受的，哪一种作是不能接受的哦。我打电话为什么不接？我打电话你怎么不接呀？我跟你说了，我在开会呀。开会跟我谁重要啊？你当时有时候是这么说的吗？现在这么对我，是不是受够了？你可不可以理解我？我要工作，我要赚钱，我都跟你说了，我在开会。工作辞了，工作就让我去。工作重要，听明白了吗？工作重要。我不工作，天天指望着你养我吗？我不工作，天天你的信用卡自己去还吗？别因为我对你好就得寸进尺。你站那，你是不是想分手？那你想分就分。这就不叫作了，这有点过了，这有点无理取闹了。我觉得刚刚那个最大的问题就是，你不能左手也想拿着，右手也想拿着，不能说我又要你养我，我又不让你干活，这不可能嘛。我比较建议女生是明确的说出来自己没有安全感的原因，因为你问他哪个重要的时候，他是懵的。就男生跟女生在这个时间的这个度里面是感觉不一样的，女生就会一直盯着手机，2个小时还没回。啥？才过了5分钟，就成这样，然后敷个脸，才过了10分钟。可是男生可能会觉得，哇，时间不够，这个做不完怎么办？你们2个在一个不同的时间长度里面，比较急的事情真的很做。我从来没有在我先生面前跟他做过任何比较性的东西，因为我觉得我是无可取代的，谁错过我都是他倒霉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。女朋友作怎么办？比他还作。哎，亲爱的，过来抱抱。你不耐烦了？我怎么又不耐烦了？那为什么不来抱我？我不得把东西放下，然后再过去抱你吗？那你为什么不第一时间把东西扔了，还要过来抱我呢？为什么要看一眼才把东西放下？还不过来抱我？现在也没用，你就是不爱我了。抱抱，我不要了。经典反套路。是的，这种事我小时候干过。就女生有时候会特别在意很小的事情，想要被满足。在这里我要跟大家讲，你内心那个没有被满足的小女孩，跟那个满不满足你的人真的没关系。因为我曾经看过一个教育报道，我觉得他讲的特别好，说不要教会你的女儿廉价的爱情获得的方式，比如说赞美你啊，带你去吃饭啊，给你倒杯水啊，其实都是最简单的付出方式。但最高成本的付出是什么？对你的责任感、家庭的平衡，在有孩子的时候能够给你强大的安全感，这种才是高阶层的付出。这一提到这个，我就想到我最近干的一件事情，就有点觉得自己好像不太对。我认识了一个男生，然后因为一个什么事情，他就给我发了个红包，然后我就拒收了，我就觉得这样没有诚意。然后我说你这样吧，你给我点1个礼拜的下午茶，我想让他为我费费心思。第1天、第2天我还觉得还挺开心的，觉得挺用心的。然后到第3天的时候，我就生气了。为什么？就是他点的是跟第2天一样的一个东西。这个太作了。因为你让别人猜，别人猜不对了，然后你生气了，猜中跟猜不中跟适不适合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也许这个人就是猜过100个女孩了，所以谁都就特别会猜啊。你想，如果他跟你说你给我7天不重样，然后你自己就给他7天不重样，他可能没感觉，只要是你买的就好了。但女生反而要求很高啊，你不但要给我买，你还有7天不重样。这么比较起来，男生还是爱的比较可爱一点。好，来我们来看下一段啊。你在干嘛呀？你帮我选一下哪个当小红书封面首图比较好？就这张吗？你怎么选的这么快？就它好看呀。那
那说明其他都不好看是吗？我没有这么说呀。那你要是认为每张都好看的话，你会这样反复的挑选，然后这样放大，然后你就难以抉择，最后再告诉我还是选这张吧。那你说最好嘛？那这张肯定是最好啊，但其他照片是吧也很好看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我选来选去，我就是觉得他。你好敷衍，不想跟你讲。看完感觉怎么样？要说我可能会崩溃，不想恋爱了是吧？是的，真的是完全。那这个男生态度还挺好的，就很温柔的一直在跟他讲。我也觉得都很好看，为什么要那么纠结啊？就女生真的是会这样写，如果是女生朋友，就你看我哪一张好看，女生就会说你这个脸再修瘦一点什么的。你让一男的这样帮你挑，太危险了。他如果对女孩这么细致的话，有可能也用这么放大去看别的网红妹妹。就是撒娇没关系，比如说你都好敷衍，然后他下次就知道配合你玩一下这个游戏。我觉得生活里有一种小情趣可以，但如果这个后面是真的生气了，那就有点尴尬了。这一直说女生作不公平啊，男人他很多很作的地方呢，很多很作的地方。比如说吵架了，我就不低头。对，不说道歉也很作。有时候女生的作是因为男生自己太作了。不要以为会吵会闹的才叫作，有的时候不说话那人更作。作的方式不一样。对，而且那种作是耐力赛，真的。听到没有？是。但我曾经碰过我一个女朋友的大作，我觉得是完全不行。她跟男朋友吵架之后呢，就跑去夜店，然后接下来呢就拉了一堆这个男生，然后喝酒拍照发到朋友圈里去。就是我觉得这个已经过了底线了，因为女生很喜欢用让对方吃醋，是的，让对方不高兴来报仇。你知道这种报复心理，我过得不好，你也得想过得好，就这种，这是真的不行，这已经不是作了，这不健康了，你知道吗？而且男生界限感很强，如果没有界限感的男生也有问题。如果一个男的非要你出去说，我外面好多人追我什么什么，这男的说别，只有我可以跟你在一起。去演《还珠格格》吧，是不是？就真的不适合。对，所有的情感大家都一定要记得哦。作与不作呢，最容易衡量是你们两个想不想往好里过。你只要每一次想要开始作的时候，你脑子就过一下，包括男生，就是我这个东西是想往好里走，还是想把它往坏里作没了。这是很重要的。你一旦能够在这个里面判断，恭喜你，你的感情就成熟了。好啦，今天的 reaction 就到这里咯。如果你被戳中了，记得点一下右下角的关注哦。你们的喜欢是我最大的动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